好，有没有看到一个名词？啊，from cumulative frequency distribution table，对不对？还有 ogive 啊，什么是 ogive？它，然后高 ogive 是一种图，好不好？累积曲线图，OK 吗？有累积的，OK 吗？就是这个 cumulative。好来，他说一个班级哈，它身高嘛，哦，141到145有多少？3个。146到150有6个，以此类推。好，他说再找 median 对不对？estimate 的 median by 什么？ogive。好，一个是 formula，哎，这两个考试都会考啊，在 S 篇里头是超级大重点，可以吗？要不要？来，好了，我就做给你看了啊，宝贝啊，好，这东西没有看到原始只有两个 column 吗？喂，现在多了。变4个 column 嘛，啊，原始有几个 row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个 row，现在呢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啊，有9个 row，对不对？啊，多了一个 row，多了2个 column 嘛。好，什么用呢？好，没关系，跟着我做哈。好，这里 hi，身高哈，你照抄啊，就是这个。好，这个东西来，我空一格哈，来，我先从141到145，这里都好。146到150哈，这里是151到155，对不对？这里是156到哪里？160，对不对？这里是161到165，对不对？这是166到170，好，这里是171到175，对不对？哎，老师，你这个干嘛的？好，待会你知道为什么这干嘛？好，再来，frequency 啊，frequency，可以吗？好，frequency 这里多少？来三，我照抄啊，这两个死的先照抄啊，3 6 9 14 10，哇，53，对不对？好了咯，好了哈，来，再来怎么做了？来，哇哦，很好，来，看啊，我今天要看那个 S 边的 pattern 啊，要不然到考试出包就好。现在你要做一个啊，boundary 来，boundary，我要不同，OK，这个叫 upper boundary，upper。这多出来的哈，boundary，OK 吗？upper，OK，boundary，来，这个中文翻译怎么翻？上组件，会吗？upper boundary 来了啊，你看啊，这多出来的哈，好，它是讲141到145、146，好，这里你做的时候有跟你讲过一件事情吗？每次做的时候，你旁边先偷偷讲，偷偷什么？你偷偷是画一个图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跟你讲过？啊，我说这里啊，你旁边偷偷画一个图啊，是不是这样？来，141到145，对不对？146多少？这个是一组，对不对？再来146到哪里？150，对不对？有没有看到这里？有没有？啊，中间两中间145、146中间是有一半没有人用，对不对？啊，有这个嘛？你切一半，一人，你看嘛，145、146中间有隔一些嘛。所以这个是用 boundary 咯，这是多少？两个相加数2145.5哈，所以它 boundary 会不会有哈？好，OK 嘛？你每次要这样啊，习惯上旁边偷偷算啊，旁边偷偷算可以吗？这样 OK，这条线啊，这些线叫 boundary。好，它的 upper boundary 嘛，那145到145在146.5，所以它 boundary 是145.5哈。哦，我用红边好了，这是 extra 哦，绿色的绿色来。来，看啊，来，看哈，就是刚刚上一题讲的嘛，所以这是多少？145.5，这里是150.5 boundary 啊，上组件这里是155.5，对不对？有没有看到？因为每次中间有空嘛，所以你切一半，切一半，OK 嘛？来160.5，再来165.5哈，再来170.5，再来。175.5，对不对？好，boundary 这里了。好，接下来是什么呢？哦，接下来你要在什么？cumulative frequency 啊，对不对？这个我们用一个大 F 来表示啊，括号大 F。这里呢，刚刚是 frequency，你用什么来表示？frequency 没有累积的，我们用小 F 来表示，括号啊，小 F。cumulative 累积的用大的哈，这有用啊，那个符号待会公式会有用到，OK 吗？嗯，嘿，搞搞哈，好的，累积就是3个嘛，加，145.5，之前3个对不对？接下来呢，是多少个来？
好，这多少个来这里？累积到第五，这多少？三加六多少？三加多少？九，对不对？再来，这里呢？三加六再加九多少？十八。再来，再加十四多少？三十二，对不对？一直到这里，再来多少？四十二，再来四十七，再来五十哈。好，就到这里，对不对？好啦，来，做到这里还不够，有没有看到这个 row 是空的？要写什么东西？注意啊，在 explain 里头，我教你的话就是 explain 东西啊，因为我们今年要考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你上一个是多少？你猜，如果140、145呢？150、145，接下来多少？140了哈，猜嘛。151减5减5减5，所以13多少？减5到136，啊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好，这里呢，这是一定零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 boundary 多少？来 ，boundary 多少？来， 140到141中间有一个隔哈，所以是 140.5 咯。Cumulative 多少？零咯。啊，这是多出来的哈，多出来的 ，OK 吗？这是多出来的 ，OK 啊。好啊，你在 ogive 里头，只要你画 ogive 啊，在 SPM 啊画 ogive 对不对？你记得你的 table 要多一个哈。如果在你用算的话不需要，你要画 ogive 要多一个哈。来。好，做完之后呢，来马上画图了 ，OK， 画 boundary 到多少？ 140.5， 假设是这样啊， 140.5 咯，来，哇，这个要花一些时间了， 140.5 对不对？再来下一格多少？ 140.50 嘛哈，打叉 ，OK， 14多少？ 145.5 多少？有三格嘛，哇，这个先定位一下，这个是定五。十，这个零哈，多少？十五，二十，二十五，三十，三十五，四十，四十五，多少？五十，对不对？好，哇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什么？外坐标是什么？这个叫做哇，我写一下哈，叫做 cumulative。frequency 啊，是累积频数好不好？刚刚上一题是 frequency， 这题是 cumulative frequency， 可以啊。好，这样啊，纵坐标写好了哈，来横坐标来140.5 145.5 再来，哇，要人命啊，多少？145.5几个？三个。好，再来150.5多少？150.5几个？九个，还好是用电脑，用白板都弄到死，这还155.5多少？155.5，可以吗？18个啊，怎么我这题虐待自己画那么多啊？好，明年的话我要修正了，这个虐待自己的106.5多少？32，要修32号，再来。165，哎，这个是这样啊，这样啊 ，OK， 是165.5多少？165.5是多少？来这个哈，165.5是42个，还好是用电脑画 ，hang 啊，170.5多少？170.5多少？哇，47，好啊，这题我要 assign 六个人嘛，我看啊，好，我念名字啊，雨欣啊，严硕，佳瑜，林恩，艾佳。Tiffany OK 吗？这个有错啊，你们六个要帮我负责看啊。好，来再来175.5多少？175.5多少个？50个，哇哦，终于好了哈。好，就这样啊。好，在 SP 你的点你不要用点，你要用打叉，可以吗？在 SP 你要打叉，然后呢你画 OP 你的点用打叉表示啊。好，然后又加上这个，然后呢最后你注意啊，你要 free hand smooth。 来，我最后会下一个结论，要 free hand smooth。我这里要一些蓝的啦 ，OK 吗？来 ，free hand smooth 啊，哇，你看 ，free hand smooth， 哇哦，哇，我现在是当画家 ，OK 啊，好，画完之后好了咯，好，再来还有这个呢，因为你看嘛，这个是5555，忽然间零到140.5，这是有问题，这个要怎么修正？来，同学怎么修正？啊，同学怎么修正？讲。画个什么东西，好像剪刀把它剪下来，有没有啊？剪下来哈、啊。好，还有呢啊 ，x 坐标呢 ？x 坐标是什么？来啊，没有讲又扣分啊。x 坐标是什么 ？high 啊，是不是要写 high？ 哎，我们刚才用绿色的哈，好，绿色 ，OK 嘛？来，这个哈、啊，这个的哈，这个的 high 啊 ，high 啊 ，H E I G H T， 啊，灰色好
cm 对不对？啊，这没有用了，涂掉不 OK 啊？好啊，横坐标、纵坐标都有了。好了，接下来呢？好，你做好了之后买 OK 对，好，重点来，全部有几个人？全部50个人嘛 ，OK？ 所以中位数在第几个？第几个？25个，你就这样啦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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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这样 OK 嘛？第25个地方嘛，嘟嘟嘟，这样又减号，然后再嘟嘟嘟嘟嘟下来，对不对？嘟下来啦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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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哇，要求啊，好来，大概是这里啊。 好 ，from the graph 你回答他哈。好 ，from the graph 你就 A 嘛 ，A 小题这样啊。我位置不够，我就写。我看他来 ，OK， 这 A 小题嘛，好，这是 A 小题的哈。好，你怎么写呢？来 ，from the graph。好，你就写 from the graph 啊。From the ogive，OK 嘛，这是 ogive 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算出来多少？ 啊 ，medium height is 多少 ？medium height 是多少？来 ，is 多少？一五多少啊？好，来，我们答案多少？好，158对不对？好啊，答案 is 多少 ？is 158 cm， OK 嘛？啊，改一下啦， 158 cm。 这是你写157.5、158.5都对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每个人画图不一样，像我这么 man 的，对不对？男生这么 man 的，对不对？对吗？严硕，对不对？这题我们没办法，对不对 ？OK 啊，啊，严硕可以哈，你信可以啊 ，A 好了啊，好 A 完之后，对不对 ？A 好了哈，来 A 好，哦，好，接下来呢？啊，找 B， 好 B 是找什么 formula 对不对？好 formula 来注意一下，来 formula。 首先，我们 formula 对不对？你要 formula 有一个公式，它是这样啊，你要看那个公式表 medium 啊，等于哈，是不是 lower boundary 加上什么？哦，二分之 n 减掉大 f 对不对？这个呢，小 f 嘛乘上 c 对不对？这是一个 formula， 待会我已经跟你讲啊，我们先带一下可以吗？ 好，首先你要判断它是哪一组嘛，因为全部多少，全部有50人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中间那一项是第几项 ？OK 吗？好 ，medium 嘛，你首先你要除上 2， OK， 第一步啊，你先判断说啊，二分之 n 的哈，等于50除以2等于25，对不对？所以第25个嘛，对不对？第25嘛，所以 medium 落在哪里？来，落在这个地方哦，为什么呢？ 因为这个是多少？这个是18，32，这一组哈，这一组是19到32是落在这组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，3的话是指1到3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，4到10嘛，这个呢，11到18，对不对？这是19、32，可以吗，同学？你要记得啊，这个观念我旁边跟你解释啊。所以 medium is in plus 多少？ plus 156到160， 哈，第一步这样做，对不对？第二步呢，套这个公式啊，待会我跟你讲公式怎么来啊。好 ，medium， 所以 medium 等于多少 ？lower boundary 加上2，这样对不对？我会跟你讲啊，你不用担心 ，OK， 我讲一下原理你就懂了 ，OK， 乘上 c， 对不对？好，什么是 lower boundary？ 你做出来之后啊，好啊，再讲一次啊，你做出来之后来。 你做出它是在156到160嘛，所以是这组对不对？很好 ，OK 吗？这组完之后，你把两个东西圈起来，一，你这个哈小 f 你是圈这里 ，OK， 小 f 你是圈这里，大 F 你要圈这里，好不好？圈这两个东西啊，好，小 f 是圈这里嘛，大 F 圈上面的，好，带进去 ，OK 吗？来，对啊，一样啊，来，跟人家一样来做一下哈，来。 Lower boundary 是多少 ？Lower boundary 156到160 ，Lower boundary 是多少 ？OK， 是 155.5 对不对？有没有看到这里 Lower boundary 嘛？是 155.5 哈，对吗？来，就在这一组嘛，所以 155.5 啊，从这里去看它 ，OK 吗？好，加上小 f 是什么？小 f 就是14，待会跟你讲原理14啊，14好，14咯，二分之 n 呢？二分之 n 就是我们刚刚的多少？第25个嘛。第25个减掉大 F， 大 F 是18，
好，太进去乘上 c 什么？c 就是你的 boundary，对不对？c 是 boundary，这个 boundary 多好，来，这个多好，这 boundary 多好，15.5到160.5多好，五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五，好，你算出来是多少？这要算啊！哎呀，我 assign 你们6个啊，宇信啊，袁硕、佳瑜、林恩、艾佳、Tiffany 啊，帮我一下这题啊！哇，真的是25减18乘上5除以14。加155.5多少？158，哇，有没有对？诶，有啊，158，OK 吗？158cm 啊。